杨兄400的配速8公里跑好了，407啊！这想都不敢想。操场上很久没跑了。我记得以前我们那个俱乐部的不知道心理学去测试过，那个之后我就没到操场上来跑过，好几年了。操场上要稍微轻松一点啊，放松了嘛，你车没有，非机动车也没有，再都是同一个方向的啊。最好什么呢？有个3、4个人一起跑，那效果可能还要好一点。那要找到这样配速的人，目前我们团队里哪有的，都是大佬的。你身上飞鹰啊？啊？这上飞鹰啊？什么？这上写的飞鹰啊？这上是李宁的啊，李宁赤兔啊，蹦啊，很多年了。这次蛤蟆去报名的时候买的，你现在包你吃。大概2、3年了有。这么多洗礼呢，真的是特步的260x 2.0，性价比最高，400多块钱。那我下一次就买那个，就是4到5分钟的配速啊，没问题的。但是比它好的鞋有，那个我昨天穿的那双，叫什么？索康尼的，飞速2.0啊，飞速3，对你啊，真的最合适，就4、5分钟的配速，4到5分钟啊，它里面是一个纤维板嘛，我感觉我不太驾驭得了。这个碳板啊，到现在没弹性了，我觉得。你这个是碳板，也是碳板的是吧？碳板还是纤维板？碳板啊，外面是泡沫，里面是个碳板这双但是促销买的好像一样，1300、1500。你好，小朋友。慢一点啊。好。600，可以吗？再慢一点，等你。等等。600，我们已经降速了，看看这个小朋友能不能跟上来。没有，记录一下。呀，小朋友啊，等他一下嘛。我们来接你一下。那我们要降一点，降到620吧。好的，可以吧11分20。11分20的话，我们就没有效果了。把手机拿出来，我给你们拍几张照片。我要喝尖叫。尖叫。喝尖叫。运动饮料。爸爸帮我拿下尖叫，爸爸。哎呀，这个快。爸爸想喝尖叫。这就可以拍了。爸爸。尖叫。跟上来哦。尖叫。好，这一圈杨兄带领我们到5、6分钟以内的。跟上来哦，步频拉快，跟上来哦，相信你可以的哦。给你尖叫。今天我老婆的课表是7分多，我看她跑得很轻松。给你尖叫，给你尖叫，给你尖叫。好喝啊！你喝下去没叫吗？等等，彤彤，你觉得好喝啊？加油，冲上来，我给你拍照片。快点冲上来！快点冲上来，彤彤！驾驭不了的时候啊，鞋子驾驭不了的时候很有感觉，就这个脚底下有点酸的。我穿这双啊就不酸，那双要少穿。跑健身的时候穿一下。给你，这个我来拿吧，就拿着就行了。对，我昨天到师傅去拍了个字幕。怎么了？又拍错了？防抖。我来说。好。那个增强防抖。它是。我越跑越远了，不是啊？你有没有叫我刹车？好，来了。来了。他的收音机忘开
耐克风，对，第一个麦克风忘开了，可以配音乐的呀。对，哑巴听。然后这个嘛是超强正稳，超强正稳呢，它是不是说更加稳？它是不踩气的情况下，试探机给你做防抖。结果昨天没试算好，它可能放混了，结果就是抖得一塌糊涂。没事的，有个影像就行。那开始头晕了呀。那就删掉了。是看中那个耐克的那个 Vaporfly Next 3，它是慢跑者也能用的。然后看一下评论，质量很差的，卖的那个人所以说质量很差的，基本上500-600公里就报废了。对，它好的显示好像使用寿命都不长哎。对。然后这双特步的话，我还行，它掉漆，都掉漆的。昨天早上穿了一下，也掉了。它这个泡沫轻嘛，这个颜色附着力不是很好。脱落下来了。对，今天他课表给我改了，12.87了。你本来16吗？对啊，它自动会调节的，根据你的体力调节。那提前一天通知你的吧？它是，要不然你不知道了。我还要100米。它是给你。我还要30秒。给你。那我们一起结束。那我们一起吹空调。好。大家好，这个是蒋雨桐。在我的爸爸车里。车我空调没开，而且不能坐的话，汗水逼回去的话要生病了，要阴凉处待一下。还有43米，加油！没照玻璃窗还不知道，这个镜头有点朝上了，应该刚好在2枚之间偏上一点点的位置，那么还能照到低。配速的话要614到633，有难度了。我今天还是把它跑完为主。如果一刚开始就按照课表的配速跑，应该是不累的。现在心力也下不来了。城南小学搬到这里来了。原来城南小学在斜对面，这个是新造的，我还没看到过来。现在步频也下来了。我记得前面呢5公里我步频都是200以上的。这个就是腿力跟能力的关系。如果我这个课表这一期16周能坚持下来，那我能力应该会上一个档次。还好这个礼拜天的课表他给我改到12.87了，要是16公里的话，那我是更难顶了。然后我前段时间我看了一下我的睡眠的快速动眼时间比较低。我百度搜了一下，他说快速动眼低，它也是睡眠的一个阶段啊。如果这个时间低的话，它会影响你的注意力跟记忆力。可能是有道理的啊，因为比较健忘嘛。然后深睡眠、浅睡眠呢，一直都是正常的。然后我又去搜了一下，他说这个的话跟你有呼吸综合症有关系。所谓的呼吸综合症，就是晚上睡觉要打呼。这个问题的话，我也去浙二医院专门的测试过了，结果是正常的。那里睡了一晚。然后什么鼻息肉啊、喉息肉啊都检查了，全部没有，那就没办法了，只能顺其自然了。后来呢，想到一个办法，就是打呼嘛，就是嘴巴张开呼吸才会打呼嘛。然后用日本的一个交叉创口贴把这个嘴巴给封住，然后呢试了一段时间，效果蛮好。但人嘛总是起起落落、停停歇歇，可能
不带也没关系啊。哎，真还不要说，过了一段时间是适应了，没有打呼了，快速动员时间也正常了，但是前段时间又不行了，那就不偷懒了，还是老老实实的睡觉，把嘴巴给封牢，这样的话，这个体力恢复好一点，睡眠质量也好一点。还有一个问题，晚上打呼，有呼吸综合症的话，还会有一个问题，就是晚上上厕所的次数比较多。上厕所的话，我也是查了，也不是什么肾虚、肾亏啊，或者是尿道炎这种都没有。最终还是因为呼吸综合症打呼这个问题，所以说把打呼这个问题解决了。这个晚上上厕所的次数也减少了。昨天晚上就上了1趟厕所，往常的话要上2、3次。2、3次的话，你刚刚睡梦中你又尿急了，上厕所了，这个睡眠自然而然就不好了。所以说，还是靠一张橡皮膏，这个神器解决了这个睡眠的问题。11.68，那就还有1公里。外面绕10块啊，一下就绕好了。